在 OneNote 中，其实已经有非常多的免费课程与开放群组，同学可以透过订阅课程的方式自我学习，按下订阅，就能跟班级群组的教材阅读一样，进行自我学习，也能加入自己的文字笔记或是手写笔记。在发现群组中，也有很多老师开放的学习群组，按下加入后，就能跟一般的班级群组一样进行学习，也能与老师彼此互动。若想要退出这个群组，只要进到群组中，按下退出群组，就能离开群组，不会再收到相关的群组通知讯息。